家好，欢迎观看 Origin 视频教程，我是白东升。这一节我们来学习 Mathematics 菜单下的差值运算。差值运算指的是在原始数据的基础上，利用数学算法在新数据点的位置给出相应的数值，其中利用新数据点左右两侧的原始数据进行计算的操作称为内差，只利用新数据点一侧的原始数据进行计算的操作称为外差。在 Origin 软件里一共包含了四个和差值有关的功能，我们逐一介绍一下。首先看第一项，根据 X 内差或外差 Y， 这种差值可以根据一定的算法找到新 X 坐标所对应的 Y 值。点击这个选项， Origin 会打开一个对话框，第一行是指定差值的 X 值，你需要选择某一列作为差值的 X 列，这时这一列的所有值都将被当作差值点进行差值运算。下边的 input 是指定原始数据，也就是要告诉软件根据哪一组 XY 数据点来差值，这里我选择 AB 两列。第三项是差值算法，这里一共有三种算法供你选择。第一种 linear 是线性差值，顾名思义它是用一次直线作为差值函数。对于给定的原始数据点 xi yi， 我们记数据点的总个数为 n， 在这个例子中 n 等于32。如果需要差值的 x 值在某两个给定的原始数据点之间， Origin 将进行线性内差。反之，如果需要差值的 x 值在原始数据点之外，则进行线性外差。当差值点比原始数据点的最小值还小时，进行左线性外差。当差值点比原始数据点的最大值还大时，进行右线性外差。第二种是三次样条差值，它是用自然三次样条函数作为差值函数。这种函数是一个三次多项式函数，其中 mi 可以通过求解三弯矩方程组得到。利用三次样条差值可以得到更加平滑的差值结果，同时也能在一定程度上减小误差。当选择这种方法时，底下还会多出一个复选框询问你是否同时输出样条系数以及输出的位置。第三种是三次 B 样条差值，它是用贝塞尔样条函数作为差值函数。这种函数也是一个三次多项式函数。如果需要差值的 X 值是内差数据点， Origin 将使用 B 样条曲线来差值。其中 Ni 是正归积函数，对于三次 B 样条来说， Ni 是由 Xi、Xi 加1、Xi 加2、Xi 加3和 Xi 加4这五个点确定的。如果需要差值的 X 值是外差数据点，那么 Origin 将使用线性外差来完成操作。当选择这种方法时，同样可以输出样条系数。此外，这种方法还有一个平滑因子可以选择，默认 Origin 会勾选 Auto 来自动选择，你也可以取消勾选，在这里手动输入。注意，这个参数必须是非负实数，这个值越大，样条曲线越平滑，但相应的就会偏离更多的原始数据点。下边这一项是差值结果的输出位置指定。最底下的 Recalculate 是重算模式选择。参数设置好以后，点击 OK， Origin 就会给出相应的差值数据。你还可以对数据作图，以更加直观的方式显示计算结果。Mathematics 菜单的第二项是轨迹差值，这种差值的结果是在原始数据范围内均匀地插入若干个数据点。点击这个选项， input 用来指定原始数据，
算法同样包括线性差值、三次样条差值和三次闭样条差值。第三项是差值点数目设置， Origin 会根据你设置的数目在原始数据范围内均匀地进行差值。 Output 是输出位置选择， Recalculate 同样是重算模式。我们点击 OK， 可以看到 Origin 在 X 范围1到32之间均匀地插入了20个差值点。从绘制的图形上也可以清晰地看到结果。第三种差值是一般的内差或外差，这可以在一个给定的 X 范围内均匀插入若干个数据点，而不局限于原始数据范围。在这个选项弹出的对话框中，同样包括输入数据、算法、差值点数目和输出位置这些选项，所不同的是增加了 X 最小值和 X 最大值的设定，这样你就可以在任何需要的区间上做差值了。另外，当算法选择为三次样条差值时，你还可以输出样条系数。选择三次闭样条差值时，还可以指定平滑因子。点击 OK， Origin 就会在你指定的区间上进行均匀差值了。从图形上可以看出，距离原始数据区间越远的点，差值效果越差，甚至会产生严重的失真。因此，在进行差值操作时，差值区间应该尽量选在原始数据附近。最后一种差值是 3D 差值，可以对三维数据进行内差或外差。在弹出的对话框中， Input 选项用来指定输入的原始数据，包括 X 列、Y 列、Z 列和函数列。下边是计算控制选项，用来给出每个维度的差值点数目和 X、Y、Z 三个方向的最小值和最大值。底下的 Output 是输出结果。点击 OK， 这时 Origin 会重新生成一个表单来记录差值数据。好，关于 Origin 的差值功能就介绍到这里。下一节我们来学习 Mathematics 菜单下的初等分析运算。我是白东升，感谢你的观看。